量没有，而且我还不容易被消化，吃我没有任何意义。震撼美味。第二天，你好，又见面啦。你那没用，我浑身都是苦的，苦到反胃，苦到流口水，我就不信还有人敢吃我。吃完不上火了，这么牛逼！我毛猴子什么都吃，要像我，一股无法形容的味道，这才能活下去。我上早八。